我现在的这个策略呢，就是多吃水果，多喝牛奶。给大家看一下今天我的晚饭啊，今天的炒面，哇，干辣椒，幸福的晚餐。Hello， 大家好，我是郝威，欢迎大家来到郝威的频道。录制这条视频的时候啊，是在2022年的12月15号星期四晚上7点钟，也是郝威在北京市房山区瑞雪村堂往南一点的这个村子里面的确诊第5天，发病以来的第7天。我是12月9号的下午3点钟左右的时候开始感觉到身体的异样的。那时候我是在丰台往房山的这个路上的地铁站上面啊，我觉得身体越来越虚，发冷，从内而外越来越冷的那种感觉。但是那时候呢，是在已经是一整天当中呢温度最高的时候，也是最近温度里面呢比较高一点的时候，是零上6度。大家知道，在大陆的华北地区是相当干燥的这个气候，然后呢，零上6度相对干燥的话，整体的体感温度感受之下不会觉得到那么的冷。但是我发现我非常的虚弱。我后来回到房山的出租屋之后呢，自己一个人穿着大外套，盖着厚被子，牛仔裤也没脱，在被子里面捂了5-6个小时之后呢，起来接着再吃晚饭。这时候发现呢，我一点食欲跟一点味蕾都消失了，吃不出什么味道来，也没有兴致吃晚饭，我就浑浑噩噩的塞了一粒感冒药，我就睡了。所以呢，郝威的症状是一开始发冷，后来身体发热冒烟。我应该是没有发烧，味蕾丧失，食欲下降，这应该是我的主症状。慢慢的味觉一天比一天还要好一点，慢慢的恢复，味觉跟食欲上面都有一个很大的恢复。接下来呢，是我的眼窝子会酸痛，腰会酸，鼻子会一直出水，会有一直咳嗽的状态。到了12月14号，也就是昨天我吃火锅的那一期呢，我的这个鼻子跟喉咙咳嗽的这种状态呢，是还没有完全改善的。我昨天录制完上一期12月14号的那一期视频之后呢，我就去睡觉了。从14号晚上的7、8点钟吧，然后一直睡到15号的下午的3点钟，我才起来剪片子。主要就是想说，因为我味蕾跟食欲上面都恢复了嘛，但我就想说，我就多休息多睡觉，我就躺着，我也不想剪片子，我就想说，这个感冒最后的这个症状是非常烦的，因为它鼻子会一直流水，会一直咳嗽，我就觉得很烦，我就想说，那我就多休息，把它休息好。到今天录制这条视频的时候呢，我的这个鼻子已经比较通一点了，已经不怎么流水了。然后咳嗽的部分的话呢，还是多多少少有一点点。那我现在这个状态的话呢，就是我的食欲跟味觉已经完全恢复正常了，就剩最后一波塔，就是鼻子、喉咙咳嗽，然后还有身体发热的这3个症状，推过去这多波塔我就好了。所以呢，我现在的这个策略呢，就是多吃水果，多喝牛奶，以及呢，我要是觉得想吃饭的话，我就会吃一些辣的，让自己出汗，把身上这些汗都逼出来，这样子的话对我自己会好一点，这是我个人的感受啊。所以今天一样会有吃饭的环节啊，我要了一个炒面啊，这是我前一段时间吃的津津有味的台湾炒面。大家看到我现在这个样子，是确实我已经是好很多了啊，这个精神状态还可以了。今天我打算吃完这顿晚饭之后呢，就把这个视频跟之前累积的一些内容都把它剪辑出来啊，该干活了啊。给大家看一下今天我的晚饭啊，这是炒面，12块钱的，这个就比较贵啦。阳光玫瑰葡萄1斤现在得24，这个是卡式的酸奶，江苏生产的，非常好喝，也比较贵一点，一盒120克的是3块多。看一下这炒面的细节啊，看起来很棒，对吧？好，准备来吃饭了啊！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今天吃的这个炒面，哇塞，是不是看起来很棒，对吧？哇，12块钱炒面这么大一碗，是真的非常划算啊！哇，干辣椒，我现在是非常饿的啊！哇，好辣！这个是鸡蛋，幸福的晚餐。这是路边摊大哥的炒面啊，之前视频里也出现过，被我赞不绝口。
超级好吃。这里面的配料啊有豆芽、韭菜、包菜、酸豆角，还有鸡蛋、面，还有紫色的洋葱、干辣椒。调味的话有生抽、老抽、蚝油、盐啊、糖啊、鸡粉啊等等的。整体吃起来是还蛮爽的这样子。它这家跟前天吃的那个炒饭不一样哦，炒饭就是一点葱而已，然后但是它这个是有很多菜的。吃一口干辣椒，就觉得后脑勺的那个汗有往外面闷出来的感觉，我觉得特别爽。哇，这次生病确实有生病的样子。以前呢，我要是感冒的话，普通的感冒就塞一个药，2天就好了。那今天这次的话，因为它是跟病毒有关系嘛，所以呢，现在就是拖得比较久一点。鸡蛋。大哥这个手艺确实不错，炒的确实很好吃。哇！而且这次加的也够辣，哇！这个干辣椒真的是不得了，深得我心。看这么大口，哇，好辣！你看好多菜，你看。知道他们家这个炒面，之前跟他讲说回想到台湾的炒面，因为做法跟台湾的炒面很像。现在呢，我想到河南焖面。我在2015年的时候在江苏工作，在江苏我们厂子那附近就有路边摊在卖那个河南焖面，早餐吧，好像一份也不贵，4、5块钱的样子。哇，巨好吃，超级饱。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在北京这边就很少吃过那种河南的焖面。不小心看到这里的北京网友，你要是有北京的河南焖面很好吃的，希望大家可以留言给我，我想去尝尝看。因为自从我离开江苏之后，再也就没有再吃到河南焖面了。看看，干辣椒，超级爽。它干辣椒给了好多哦，哇，一直在出汗，哇，超大口，太爽了。哦，不行，有点辣。啊，剩下1/6了。它酸豆角给好多，好酸啊！干辣椒也给好多，好辣啊！马上吃完了啊，吃完了。接下来喝酸奶跟吃水果。大家看到这个酸奶啊，这个酸奶跟一般的酸奶相比的话呢，比便宜的那种啊，大概是3倍的价格吧，卡式的。然后我用倒的喝，哇，非常好喝，而且这也不会像有的酸奶那种奶味、奶粉味很重，然后有的酸奶它会搞得很甜，这个就还好。他们家这个酸奶啊，比较像我之前在台湾喝的那种酸奶的味道。吸管把剩下的那一点挖出来，这在一般的奶站卖啊。就这样子哦，3小盒是卖10块人民币，10块钱等于买到360克，所以也不便宜，对吧？这种好一点的，我觉得啊，酸奶喝完了，然后吃一下这个阳光玫瑰葡萄吧。这个这么大颗，你看看，看我的手指、拇指跟这个，是吧？这很大颗，哇，不怎么甜。可能是酸奶比较甜啊。这次一共吃9个葡萄啊，369吧，369这个数字，华人会比较喜欢。葡萄皮也是有养分的，所以我一般来说吃东西都比较夸张一点哦。什么皮啊什么，我基本上就我个人而言都会把它吃掉。第3个葡萄，
是不是看起来很棒，对吧？超多水，哇！第5个葡萄，现在这葡萄24一斤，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冬天吧，冬天好像会稍微贵一点哦，要不然像夏天卖的话，这个一斤的话，在北京这边卖个12、13人民币一斤啊，现在等于是翻1倍了。最后3个了啊，挑战。超多水，吃完了。吃完了，今天吃这个晚餐是相当舒服的哦。像昨天吃那个火锅的话，就有点偏咸啊，有点太咸了。那像是今天吃这个炒面的话，就觉得哇，超级爽，超好吃啊！我现在算是确诊第5天，发病的第7天啊。我认为呢，应该是发病的第8天或第9天的话，身体应该就会就是慢慢的转阴的，我感觉是这样子。那我想的是，我应该会等明天哦，看看明天还流不流鼻水吧。就等我不流鼻水的那一天，然后我就再测试一下，用那个核酸试剂盒自己再试一下。对很多人可能来说没有差啦，他想说你可能好都好啦。好了，你干嘛试？对我来说的话不一样，因为现在在北京这边的餐馆吃饭的话，也是得48小时的核酸阴性证明的。我如果是好了，然后我想要去探店的话，是不是？那我在我之前，我是不是得先做核酸？我得先有48小时的核酸阴性证明，我才能探店吗？对吧？我在做外面的那种核酸之前，我想了，我先用抗原先给自己先测试一下。那也就是说，最快我可能到下周1开始，我可能就可以开始出去探店啊。这种探店的这种过程当中呢，我也不用担心受怕，想说，哎呀，是不是有什么危险啊？或者是网友就不用担心我这个那个的。到目前为止，我觉得我身体已经是好很多了哦，就是精神状态的也好很多了。目前来说有没有什么后遗症？大家都是非常担心会不会后遗症，我觉得应该是还好吧。对我来说应该是还好，因为我现在的食欲跟味蕾已经都恢复正常了。再来就是把我的这个鼻音水龙头的鼻子啊，滴滴答答的这个把它修好，应该就 OK 了。至于是说有没有什么智力的会不会受损什么的，我觉得我本来就没什么多聪明的嘛，对吧？所以呢，就算是有受损，我也不知道。今天这期视频就简单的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吧。对我来说的话，整体的新冠上对我的影响的话，应该不会算太大吧。对我这个人而言是这样子啦。你如果还想知道一下我这个人生病的真实的状态，以及有没有打这个的话呢，你们可以看第1期，就可以完全明白我这个人面对这个疫情是怎么扛过来的哦。你们可以去看第1期，好吧？那就分享到这边吧。喜欢好味的小伙伴，你可以帮好味点个赞。你如果还想看到好味持续的更新的话呢，你可以关注我。祝福大家平安顺心，祝福大家好好吃饭。我是好味，感谢大家收看，期待你的留言，明天见，拜拜。